主播，我是准备一个回坑的老萌新，但怕玩不明白怎么办？简单兄弟，2分钟时间，小千将从优化、调整、改动、进服选择3个方面告诉你这开服1年3谋有哪些改动。首先玩法体验上，过去远征军战斗动画现在可以直接跳过，下马也不用等待，可以直接10匹批发孵化。而最有意思的演武也在今年5月份丰富了玩法，可以在新的锦囊功能根据需要3选1，优化了阵容。而在武将调整方面，10月份调整可以说非常利好回坑玩家，其中关羽的韬略、孙策的战法改动，让前3赛季的桃园及孙大圣开荒更丝滑。周瑜则增强了韬略，极大加强了 S1 铜雀空与 S2 徐黄鱼打架。而在职业改动上，前3赛季更强调了实用性，骑走过去吓唬人的疑兵改成了可以控制的援军，青囊从定点撒救治变成了直接送药到背包，盟友自己随时使用。而在 S3 赛季后更可以实现神行闪现过河、天宫红衣大炮、机左开船送门等新机制骚操作。当然有朋友肯定要问了，既然职业越到后面越好玩，前面赛季还有必要玩吗？现在新区进哪个服务器好？答案很简单，无脑冲有标识的主题服就对了。同一般服相比，主题服不仅明星玩家带队大区更热闹，送的福利也会更多。而且现在3谋缩短了 S1 赛程，大大减少种草时间，可以快速往后面赛季靠拢。而11月22日正是3谋与 IG 联名活动新赛季，在 IG 联名主题服中，只要加入了 IG 选手的同盟，达到立国条件与霸业成就后，就可以领取 B 站大会员季月卡与黄金转运珠等奖励。后续将会更新更多联名服资讯。